这个男人抱着一个婴儿，就把其放进了一个盛满绿色溶液的玻璃缸中，想将他培育成刀枪不入的机械战士。而另一边 X 战警他们此刻也找到了黑魔女群。可让众人没想到的是，即便是万磁王出手，都无法战胜黑魔女。不一会儿的功夫，万磁王就被对方强大的控制力将他重重摔到了地上。而另一边真正的秦在感应到来世眼有危险时，于是他利用意念将黑魔女握住，则把其过往的记忆又给重新找了回来。随后恢复正常的克隆秦一击打飞邪恶先生，又将玻璃缸中的儿子给救了出来。Your powers are nothing against mine. Is it now? And your child all gone? 原来他们的儿子纳森已经感染了一种机械病毒，很快就要挂掉。为了能救下纳森，这个来自平行时空的主教决定要把其带回未来，想用那个时空的医疗科技寻找一线生机。